创世纪第四十三章一节，迄个所在的饥荒真大，因对埃及带来的粮食已经吃了，因的老爸就对因讲：“恁过去甲我带淡薄米粮来。”犹大对伊讲：“迄个人切切的吩咐阮讲，恁的小弟若无甲恁三角来，恁就袂得着见我的面。”你若找阮的小弟，甲阮三角去，阮就落去甲你订米娘。你若唔找伊去，阮就唔落去，因为迄人对阮讲，恁的小弟若无甲恁三角来，恁就袂得着见我面。六十，伊是咧讲，恁为虾米安尼害我？甲迄人讲，恁要有小弟呢？因回答讲，迄个人详细问阮，甲阮的亲属讲。恁的老爸要弟弟吗？恁要有小弟吗？阮就照伊所问的，甲伊讲。敢未知伊要讲，就将恁的小弟带来呢？犹大对伊的老爸伊是咧讲，你找囡仔，甲我做伙去。阮就起身落去，通互阮、甲你、甲阮的附近人、甲囡仔，拢得着我，唔免死。九十，我为伊做保，你通对我的手对讨。我若无带伊倒来交伫你的面前，我情愿永远担当罪。咱若无担言，现在第二摆拢倒来啦。因的老爸伊是咧讲，若是安尼，恁就倒安尼行，通将即所在土产第一好的乳香、香蜜、香料、物药、灰纸、现银，拢取淡薄，收伫器具内，带落去送互迄人做礼物。十二节。也着带加倍的银，也将归乡伫恁布地内的银，犹原带伫手里。迄、那个欠债是失措，也带恁的小弟起身去见迄人，但愿全能的神，互恁伫迄人的面前得着怜悯，偷放恁迄个兄弟甲平安面倒来。我若失落我的囝，就失落啊！对迄时，因提遐礼物，搁手里加倍带银。佮带平安面起身落到埃及，徛伫约瑟的面前。十六节，约瑟看见平安面，佮因三个来，就对管家讲：将这个人带入去厝内，就太精神，以备筵席。因为日头，这个人要甲我食饭，管家就照约瑟的命令去行，带因入约瑟的厝内。十八节。因为予人带到约瑟的厝内，就惊吓讲，带咱到这，的确是因为头一摆归乡伫咱布地内的人，要找咱的坎旁，下手害咱，强强掠咱做奴仆，抢咱的驴。十九节，因就靠近约瑟的管家，伫厝门口甲伊讲话讲，我的主啊，阮头一摆落来，实在是要钓米娘，后来到休眠的所在。阮拍开布地，想袂到个人的人照数也犹原伫个人的布地内。现在阮手灵阁有带来二二十，另外阁有带银要来钓米牛。毋知前虾米人将银下伫阮的布地内？管家讲：恁通放心，毋免惊，是恁的神甲恁老爸的神赐予恁财宝伫恁的布地内。恁的银我早已经收了。伊就将西门带出来交予因，管家就带因入约瑟的厝内，予因水洗脚，阁予因草料饲驴。因就预备遐礼物，等候约瑟日中昼倒来，因为因听见要伫遐食饭。第六节，约瑟倒来到厝内，因就将手中的礼物摕入去厝送予伊，阁趴伫地里向伊下拜。第七节。约瑟问因平安，佮问恁的老爸，就是恁所讲的迄个老人平安吗？伊要伫咧吗？因回答讲：你仆人，阮的老爸平安，伊要伫咧。对安尼，因阿头下拜。约瑟也捌看起伊感冒的小弟平安面，就讲：恁对我所讲迄个煞尾的小弟，就是即个吗？佮讲：细囝，愿神赐因予你。三十节。约瑟听小弟的情大激动，就赶紧找一位通啼哭，入去伊家己的房内啼哭。伊洗面出来，面僵顿的吩咐人开刀，
因就为约瑟另外摆一块桌，也为遐人搁另外摆一块桌，也为甲约瑟同食饭的埃及人另外摆一块桌。因为埃及人未当甲希伯来人相佮食饭，迄原是埃及人所厌恶的。33节，约瑟和众兄弟伫伊的面前摆了祭席，拢照大细顺序。众兄弟就大家望眼，约瑟将伊面前的食物分出来，送予因。独独便雅悯所得到的比别人加5倍，因就饮酒，甲约瑟相佮宴乐。